台语的变调第三趴。台语语气分段，我甲伊讲台语，伊煞甲我讲中国话。我摕一顶碗，要互伊缀我青菜来食。阿爸甲阿母去佚佗，小弟和小妹去上课。学校无去了后，伊就无去学校啊。半暝地动真恐怖，到天光拢困袂去。有一只狗徛伫路中央吹狗犁。文化中心是一个文化中心。风吹啊吹，甲风吹甲足悬。压人就死啊！压人就死啊！歹势无甲招，歹势无甲招。